马球场上，陆航单膝下跪，让我踩着他上马，可不知道从哪冲出来个姑娘，一把将我推倒。我不许你这么侮辱他！他眼泪汪汪地扶起陆航，却遭到了陆航厉声训斥：“她是公主，你怎么能以下犯上？”他尊卑不分，无理至极。就算她是公主又能怎么样？我就是见不得你受委屈，却处处维护陆航，引得陆航失笑。陆航为他擦掉眼泪，对我无奈道：“梅儿不懂规矩，公主莫要跟她一般见识。”见那姑娘还在哭，陆航轻声哄她：“好了，我以后不让她踩就是了。”当柳眉跳起来的那一刻，我脑子里闪过许多念头：搞暗杀的刺客，报仇的杀手，或者是家族的死士。偏偏没有料到，居然是他青梅竹马的表妹。整个马球场上都回荡着柳眉的哭声，她死死揪住陆航的衣袖，纠缠个不停。像你这般神仙样的人物，怎能干这种事？我回去求姑妈，让她帮你把婚退了。别闹！我跟公主是皇上赐婚，哪能轻易就退婚？听完这话，柳眉哭得更凶了。看柳眉哭成了个泪人，陆航慌里慌张的保证：“我以后不让她踩就是了。”这话一说出，柳眉破涕为笑，陆航也跟着笑起来。看着他们发笑，我也跟着笑了。听到我的笑声，陆航猛然回头，尴尬的咳嗽。他仿佛才记起这可是皇家马球场，而我堂堂公主还被推摔在地。他本能的想要拉我，却在撞见柳眉眼神时缩回了手。梅儿年纪小，不懂事儿，还请殿下不要跟她多做计较。臣回去肯定重重的罚她。我死盯着他的脸。我爹靠仁爱立天下，重名门，敬文官，爱百姓如亲子。陆家是名门老大，这个陆家大少爷一直很受我父皇的偏爱。如果是我父皇被顶撞，没准真会轻描淡写放过。可我完全不同，我绝不是任人拿捏的软柿子。我拔出腰间的皮鞭，狠狠抽在陆航的脸上。砰！皮鞭的声响清脆无比。陆航还维持着刚才低头的动作，那张帅气的脸上立刻浮现一条红印。柳眉哆嗦着指向陆航的脸：“表哥，你的脸！”陆航的眼角直抽抽，他慢慢抬起手，指尖上沾染一丝血迹。陆航痛哼一声，捂住脸。我拍打掉身上的灰尘，站起来。京城头号大少也就这样。看陆航的脸被我抽成这样，柳眉扑上来，想抢我的皮鞭。就因为陆哥哥没拉你，你就抽他！你凭什么抽他？我比柳眉高得多，他刚才会推倒我，纯粹是因为我毫无防备。可现在就完全不同了。我猛地推开他，柳眉狠狠摔倒在地，这副惨状比刚才的我难看多了。可他还没完没了，他指着我，气急败坏的大骂：“就算你是公主又能如何？要不是你跟陆哥哥定了亲，你连京城都回不来。你这个公主的待遇还不如……大胆，竟敢对皇室无礼！”我背后的丫鬟打断了他的话。我扫了眼拼命冲柳眉递眼色的丫鬟，我被柳眉推倒时，她一言不发。柳眉扑上来抢我皮鞭时，她也没吭声。眼看柳眉要讲出大逆不道的话时，她懂得拦着了。太迟了，我这个公主哪怕再不受人待见，那也是皇家正通嫡公主。以下犯上，辱骂皇室。柳眉，你说本公主该怎么办呢？瞅着我手里闪着寒光的皮鞭，她控制不住往后退。你不能碰我！旁边被打傻的陆航缓过劲，他护在柳眉前面，单膝跪下：“殿下，梅儿岁数还小，说话不顾忌，还请殿下看在柳家满门忠顺的份上放过她。”我挑起眉，这是打算用柳家来压我了。柳家是带兵的家族，大少爷和二少爷全在边关守卫。我父皇特别器重他们，可是我父皇器重，跟我有何相干？殿下，梅儿也是襄王的表妹啊！听到襄王俩字，我停住了步子，险些忘了。我那个假哥哥的生母也是姓柳的。我父皇儿女很少，除我以外，只有一个后妈生下的妹妹。后宫以前有过几个皇子，可都没活过5岁就死掉了。在官员的提议下，父皇早早收养了宗室儿，当成太子来栽培。在大众眼里，襄王当皇帝已经是铁板钉钉，因此他虽非父皇亲生的，但地位却比我这个受冷落的公主要高得多。这回叫我回来，就是因为父皇身子骨不太行了，没多少日子。他懂得一朝天子一朝臣，襄王上台，我这个可就分文不值了。他在威胁我。我跟他虽然订婚，但讲到底
也就只见过几面。他不明白，我这人最不怕的就是威胁。皇家马球场极大，看台上那帮太太少爷小姐们花了一炷香的功夫才跑过来，领头的就是我那位假哥哥跟我的好妹妹。梅儿，你怎么了？江凌月吃惊地瞅着瘫坐在地上的柳梅，她叫丫鬟去搀她，但在瞧见柳梅脸上的泪水时，吓了一大跳。梅儿，你呀……江凌月被吓得连话都讲不利索。我这个妹妹跟我不同，她从小尊星捧月般长大，不管是父皇还是皇后，都给了她最顶级的宠溺，养得她天真浪漫，不懂人情世故。姐姐，是你干的！梅儿犯了什么事要让你如此去惩罚？我从竹椅上站起来，把擦干净的皮鞭别回腰上。妹妹，话可不能胡说。伴随我站起，竹椅后那俩被按住的家伙暴露在大家面前。这群来看稀奇的少爷小姐全都不禁叫出声。江凌月瞪圆双眼，难以置信地看着地上的人。陆航，江晚堂，你疯了！你居然……柳小姐相中本公主的皮鞭，为了成全她，本公主就展示了2下。说到陆公子嘛，他忽然拔下簪子想捅公主丫鬟，幸亏让本公主挡了下来。妹妹，你长期待在京城知道的广，这陆公子是不是患有什么疯病啊？你才得疯病！也不晓得父皇跟那女人咋教育的，简直粗鄙，比我这个发配外地10年的还要粗。江凌月让丫鬟扶起柳梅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把她扶起来！你等着，我要报告父皇，让父皇治你的罪！我长叹一声，10年没见，我这妹妹依旧是这种套路，动不动就报告父皇。我多吃一口饭，她要报告；我少写一篇字，她也要报告。我没跪够8个钟头，她还要报告，咋就这么喜欢告状呢？何苦去烦父皇？始终没吱声的姜子昂拦住江凌月，他皮笑肉不笑的那双阴森的双眼死死盯着我。江晚堂，你大庭广众伤人。姜子昂袖口上的金毛伴随他的举动闪闪发光，看这副神态，还真是有些天子气派。毕竟蛇就是蛇，再装也变不成龙。忍不住笑，你有何种底气定本公主的罪？姜子昂神色大变，那种从容淡定全然消失。我这句嘲讽好似将他拽回了10年前他刚被抱养给皇上的时光。当年的姜子昂可没有如今老练、猖狂、骄傲、霸道。入宫头1天，他就霸占我的卧房。当时后宫早就是柳家做主，我在宫中的生活非常凄惨，除开这间卧房还算是皇家标准，其余的待遇居然连丫鬟都比不上。那间卧房算是我最后的脸面。姜子昂偏想把我的脸面踩碎。行吧，脸面也换不来几两银，我认了。但人善被人欺呀，他看我好拿捏，偏要夺走我跟前的丫鬟，那可是自幼伴在我左右的丫鬟。我快饿死际，割手放血救命的丫鬟，比我生母还亲的丫鬟。人能杀能辱，可人的干娘不能杀不能辱。那天深夜，我点燃10把火，从宣政殿到栾仪宫，最后到我卧房，大半皇宫折腾了一整宿。不想让我痛快，那大家谁都别消停。遗憾呐，坏人命硬。那场火仅烧没了你的头发，而我虽说护住了丫鬟，可也被赶出京城，10年不准回来。对面的姜子昂似乎也回忆起了那天画面，他嘴角挂着抹阴森的笑。江晚堂，现在可不比从前了，你最好期望皇上还能多撑几天，不然本王保准让你难看。盯着这张洋洋得意的脸，我长叹一声。有些人呐，老是这般自命不凡，你凭什么断定自己肯定能当上皇帝？似乎没猜到我会提这种疑惑，姜子昂呆住了。那不然？他像盯蠢货一样看我。全宫就是我一个男丁，不然还能交给谁？我眯缝起眼，绕开姜子昂与江凌月，望向不远处急急跑来的李太监。谁跟讲的？龙椅绝对会留给儿子呢？咚！沉闷的钟声传遍整个京城，大伙儿全都冲着皇宫那边看去。咚咚，伴随3下钟声，对面的姜子昂眼底满是狂喜。我的好妹妹，你的末日来了。李太监端着遗诏，急忙跑到我们跟前。皇上驾崩了！他的嗓音十分熟悉，没等我做反应，姜子昂双腿一屈，狠狠扑跪在地。父皇呀，
你咋能丢下儿子？江凌月紧跟在后，俩人哭得悲痛欲绝。趁他们嚎得正起劲时，李太监打开了手里遗诏。皇上留旨，大公主婉汤仁义聪领，品德天成，呼声立刻停住，江子昂难以置信地盯着那卷遗诏，四周顿时鸦雀无声。在大伙的目光下，我拿过遗诏，原本万里无云的马球场，不晓得咋的，猛然阴云密布，远处猛地劈下惊雷。我高高在上，俯瞰那帮以江子昂带头的权贵，没工夫哀悼老爹了。归于我的江山终于到了。李太监，你瞎扯什么？江婉棠是女的，父皇哪有可能会让她接班？江凌月震惊地望向江子昂。父皇昨天还叮嘱皇兄将来要爱护百姓，这不现实。趴在底下的江子昂面庞也是满脸惊愕，他方才装得太卖力，眼泪鼻涕涂满全脸，此刻脸色一改，看着十分可笑。我晃了晃遗诏，俯身直视江子昂的双眼。皇兄，意外吗？他瘫坐在泥地，拼命摇头。一介女流，全天下怎会赞同？一群权贵亲属如同配合他一般，挨个发话。公仪不是玩儿，还望公主别瞎折腾。本朝没女人做皇帝先例，咱们张家不认这圣旨，我也不服。看大家脾气挺硬，李太监颇为发愁地看向我。殿下，皇上咽气前交代，如有人抗旨，就让老奴念他写好的遗书，要不要老奴读给他们？什么遗书？皇上讲，公主是皇上亲自挑的，绝对能坐稳江山。我摆手拦住他，我拔出腰上的皮鞭，抽得啪啪直响。给你们3个数，如谁还抗旨，那就问问我的皮鞭答不答应。李太监领来的护卫整齐排在我的背后，他们拔出宝剑对准那伙权贵，他们得弄明白，我如今是皇上，我说谁活，那帮权贵闭嘴了，他们哆哆嗦嗦趴在地上，大喊吾皇万岁，万万岁。江子昂懵了，他哆嗦地指着那批权贵，你们这帮软蛋，咋能当场叛变？只是他也不算孤单，我那个好妹妹依旧是力挺他的。皇兄，咱们回宫，母后跟舅舅定会替咱们出头。江子昂双眼一亮，我眼睛也一亮，险些把这事忘了。宫中还有个能呼风唤雨的柳皇后呢。我扫向江凌月，你盯我干什么？呼风唤雨不要紧，把他的手剁掉不就行了？我举起手，下达了我登基后头1号旨意，全部拿下。背后的护卫立马一扑而上，这些可是老爹专门训练的死士，不分好歹，不管理由，只听皇权。马球场立马乱作一团。我跨身骑马时，也没忘把早就醒了，却还在装晕的陆恒丢给护卫们。今儿是我登基大日，我心欢喜，请大伙去皇宫常住。李太监早就完全傻眼，听见我喊他，吓得直哆嗦。老奴在。去转告他们的家属，如果回宫安稳，那大伙还有重逢之日；如果谁敢瞒着我暗地玩花样，后果自负。是。听着这一地惨叫哀嚎，我长吸一口气。回城的道上非常顺畅，只是那李太监老是想说又忍，等到进了宫门，他才小心发话。皇上，按照规矩，老皇上归天得穿孝衣守7天。他满脸纠结地瞅着我身上的龙袍。照常理讲，等接班的人定下来后，内务府才敢做龙袍。新军的龙袍起码要5天才能赶出。李太监，你不认为这个颜色很配我吗？碰见我的目光，李太监重新低下头，这回他没有再吱声。我笑着拉了拉衣服，亮黄色，真刺眼。从今天起，我得挑起这天下大任。跟宫外的安静不同，宫里乱成了一锅粥。柳燕的兵把老爹的卧房死死围住。自打得知老爹传位给我，柳燕就已经彻底失去理智。她这才懂了，那老头始终防备她。柳家产靓女，柳燕更是绝代佳人。她16岁入宫，当年后宫人没几个，全是权贵塞进来的女子。在老爹看来，她们全是同一模样，枯燥乏味。柳燕就如一盆大火，引燃了我老爹的心。一个被死里跟权贵管着的皇上，撞上一个张扬跋扈、容貌绝顶的女人，10年独宠。当年我生母还在，不过她根本不顾。我生母完全不爱老爹，也不搭理后宫，她就想生男娃，接班当皇，保住娘家权势。也许人越是惦记什么，就越是留不住啥。我生母5年怀3回，全被柳燕搞到滑胎。这3胎让她的身板和心神受创非常大。没过久，生母便耗尽心血，柳燕接替了她的位子，当上皇后。柳燕依然很得宠，但她也没再怀胎。柳燕始终认为是自己身子的毛病，可我明白，受宠也罢，掉胎也好，全是天子手段。3天前，我老爹叫我入内宫，
我才惊觉我低估了这个靠权贵捧上位的木偶皇帝，他的欲望和心狠比谁都瞒得深。宣政殿门关得死，屋里一直传出骂声跟砸物件的动静，那帮高官拼命又把老爹的尸身弄出来。殿下，您说说皇后呀，皇上的尸身是国家脸面，哪能冒犯？皇后娘娘这事儿干得太过火了。对呀，公主殿下，赶紧去出主意呀！我抓了抓头，我叫人拽来江凌月和江子昂，盯着这帮镇长，让打算要尸体的尚书傻眼。殿下，您喊他们来干什么？我拔出皮鞭，甩在江子昂旁边的地板上，啪！江子昂惊得一哆嗦。再喊我公主，下一鞭可就抽大人你身上了。我一口气连抽了10几下，全落在江子昂左边。江子昂的惨叫一嗓响过一嗓，可宣政殿的大门就是没开。皇上，再这么搞下去，襄王的胆儿都得吓破了。哼，逼我要尸身的是他，求饶的也是他，看我挺心烦。尚书官赶紧跪倒在地。皇上，不然咱换一种办法。他的嗓音才落，背后的高官们也统统跪在了地上。臣同意。见状，我只好长叹一口气。我摆了摆手，护卫马上拽着江凌月往前。啪！烟响甩在江凌月身边。啊！江凌月惊得大叫。下秒钟，宣政殿的房门开了。停手！满头凌乱的柳燕冲了出来。死丫头，你敢碰老娘的闺女？谁给你的胆子？柳燕霸道嚣张，压根没有半点发虚。她虽40出头，但那张脸除了长了一丁点细纹外，别的还跟年轻时水灵。绝对是倾国倾城啊！早前我就念叨我亲娘要是她该多好，她敢拼，我会算，咱这娘俩绝对能办大事。遗憾呢，我猛地捏住江凌月的胳膊，那张写满惊吓的脸抬起。亲娘，快救我！快救我！江凌月惊得直发抖。人全是有弱点的，这个娇生惯养的闺女就是皇后娘娘最痛的死穴。松开她！皇后娘娘，是您在求我，求人那就得摆出求人的样子。你如果不放凌月，老娘就把你老爹的尸身烧成黑炭！我笑出声，谁管他？我扬了扬手，请便。皇上，不行，不行呀！这帮高官又找事了，我盯死他们。那你们讲怎么才行？一帮废物的玩意！我挥动皮鞭抽了进去。江凌月的惨叫重又响起，柳燕这回完全慌了。姜万堂，老娘大哥侄儿却在店里便利馆看守，你打坏凌月，他们绝不饶恕你！我一句没讲，再次高举皮鞭。够了！要老娘干点什么才能放凌月？这就对了，我笑着卷好皮鞭。我记得你让我睡过猪窝，学过狗叫，你这会儿只需跪下冲我磕3个响头，当众服软，我就考虑饶过他。我专门喊来言官跟画师，画下今天所碰上的全过程。前朝太后拜当今皇上，娘拜娃。柳燕憋红眼圈，气急败坏瞪着我，她那梳好的头发弄乱了几分，脑门也沾满了灰泥。我撒开抖个不停的江凌月，摸出手巾擦了擦手。亲娘讲啥子放不放过，我仅仅是跟妹妹闹着玩儿。柳燕慌慌张张地搂紧江凌月，她仔细端详查看江凌月有无挂彩，难受的猛掉泪花。亲娘，我不愿计较您对老爹的那些破事，但到底要给天下百姓一个交代。柳燕防备地看向我，姜万堂，你这个混混，当年老娘就应该早掐死你！我叹了口气，对呀，做人最忌讳新词。柳氏缺德，废掉皇后，关押后宫。领头的尚书官发慌地盯着我，在我的死盯下，他慌慌张张地跪在地上。皇上英明，皇上开恩。第二天大早，我瘫在龙椅上，闭眼歇息。那老头给我甩了一大堆破包袱，昨晚奏本批了大半夜，底下的官员们为女人可不可称王，跟我罢免柳氏位子，索起炒作了一团。他们一共切成了3股派系，一波是拿尚书带头，老爹培养的亲信；一波是官职不高，偏给权贵当狗腿子的高官；最后一波便是那会儿被我扣住亲属，被逼维持观望的权贵。
请公主让位，从皇亲另选贤能。从皇亲中另选贤能。本就没睡饱的我，叫他们吵得越发头大。我抬起手，点着逼我让位的官员，抓起，扔进天牢，等着审判。皇上，拖走吧。护卫们身手非常利索，架着他出了大殿。屋里头大火还没缓过劲，就听到大门合上的动静。满屋百官没一个再敢吭声。安静下来后，我的头痛缓了许多。我敲了敲指头，眼明从早朝就没吱过声的陆文渊。关于女人可不可当皇帝这事，陆相咋看？臣不敢瞎说。我要出声，都这时候了，这老狐狸还想装死保平安？陆相开玩笑了。陆少爷跟本皇有婚约，陆相将来就是国丈，有啥陆相不方便提？全场百官的眼神立刻盯紧陆文渊，而陆文渊死死望着我。陆文渊这辈香火不旺，全得指望学生和干儿子撑起门面。陆家虽是权贵老大，可这后代子孙远不及柳家。他明白，要是姜子昂接班，柳家立刻就能把这权贵老大的位置抢走。他仅有的大儿子还在我手，如果他不点头让我称王，你儿子的命就不保。哪怕逼我让座换旁人去登基，他同样捞不着好处。这买卖不难算。老臣效命先帝20年，自然听先帝遗诏。陆文渊扑跪在地上，嗓音掷地有声。他讲的这句话，把整个宗族全压在了我身上。方才还吵得唾沫横飞的官员们互相瞪眼，维持旁观的权贵们也坐不住了，有的急忙学着陆文渊一块站队。只是那些跟柳家亲近乃至跟柳家结亲的高官，表情可就没那么好看了。退朝后，我将陆文渊留了下来，娃娃在宫中扣着，他肯定想看一看。熬过一宿的禁闭，陆航颓废了许多，脸上那条边印早就结疤，瞧着非常显眼。恒儿，陆文渊的语调带着一点不敢信，他难以接受。才1天没见，陆航竟被搞成这副模样。听见老爹的喊声，陆航胆战心惊地抬起脸。爹，你咋在宫里？他也把你关进来了。我儿哪怕犯错，也不该遭这般毒打。皇上，他可是你魏国门相公。我老爹提过，这人心思极深，情绪不挂在脸上。管事20年，他都没碰见他失控。陆相，我是天子，哪儿来的俏相公？皇上在大殿之上是在耍老臣。不这么讲，咋能把他这只老狐狸圈进宫？陆文渊这才发觉到不太对，但已经来不及，护卫将他押进到了别的屋子里。不讲信用，坑骗臣子，你这头必会遭天下人痛骂。我扭过头，在他的怒骂中走人。我不是老爹，爱名声，要脸面。陆相也以进宫暂住的由头扣在了宫里。陆家人虽明白有猫腻，可他们不敢瞎出风头。那些跟陆相一伙的高官们更加一头雾水了。官场上一阵风平浪静，谁都没胆再吭声。柳家的那帮人彻底没想动，不早朝，不过问后宫，也不造反。柳红跟刘朗手头捏着足足7万兵。7万兵啊，够推翻一个朝代了。我比谁都明白，皇城里的内斗全是小打小闹，这帮子肩不能挑的权贵们掀不起什么风浪。真正能给这江山拿主意的是这7万省城兵。我没工夫跟他们磨，既然他们不反，那我就推推他们。皇上，襄王死透了。听见这信儿时，我把备妥的物件递给了李太监，跟襄王的死讯一块送给柳将军。姜子昂的死信，柳燕磕头认罪的话，加这绝马上抄家的圣旨，我就不信你柳家不反。这段日子，李太监早就摸清了我的脾气，他没多嘴，也没疑惑，仅说了声遵命。李太监走后，我抚摸着玉玺上的印字，受天之命，长寿永昌。皇位重担，保天下太平，护百姓安康。没有任何皇上甘愿挑起一场战火，可我若不拿刀，就是板子上的鱼肉。边关造反了，跟我猜的一模一样。3重刺激硬砸下，到底憋不住了。他借清理乱党的名头出兵反叛。诸位，且听我一言，不出3月，定能打下京城。柳家军叛乱，这可如何是好？太嚣张了，简直是信口开河。一介女流坐上龙椅，这真是破天荒。既然这样，我就理当小心做人。可我偏不但不听，还在端促10几天里搞死襄王，拉下皇后，关押丞相，还当庭抓了大臣。我这套狠辣做派，肯定有人不服。皇城外面闲言碎语乱飞，皇城里也不清静，百官为了这破事吵了好几天。
老爹培养的亲信埋怨我做事太急，权贵们趁乱护好自家油水，别的官员墙头吃瓜，煽风点火。我老爹当政时维持了10几年天下太平，钱库虽不丰厚，但一场仗还是能扛住的。只不过大军离京城太远，京城周边顶多能凑齐3万人迎敌，3万拼7万，哪怕不提兵数上的悬殊，这些兵的能耐也压根比不过常年打仗的。满朝官员没一个敢去领兵平乱，哪怕是我老爹那批亲信，也都变成缩头王八。这是一场难啃的仗，对比出头送命，他们更盼着瞧我全盘输光。不要紧，没人带兵，那我就自己打。大军出动，临走前，我专门捎上了柳家的那3个家眷。这阵子柳燕3个被锁着，压根不晓得外头发生了啥事。听说柳家造反，柳燕疯狂大笑。你的报应终于来了！等我哥活捉你，老娘绝对要亲手宰了你！我跨在马背，高高在上的俯视他。柳红跟柳燕是同个娘胎，他是极宠这个老妹的。要是柳燕倒了霉，他保准得气疯。人在抓狂时，难免干出什么不长脑的蠢事。当场砍了。柳燕如同雷劈。不，你不敢！老娘可是朝太后，谁敢碰我？没人搭理他，狂叫。柳燕归西。柳红干瞪眼，看自家妹子惨死在2军前，这手段的确管用。柳红丢失了全部理智，他也不管什么打法不打法，只会全部兵马硬冲，非要把我活捉。7万大军黑压压的，肯定不是我们这帮乌合之众能拼的。我们一路打一路撤，直到撤进险峰峡谷，被赶上山头。这地带易守难攻，整条峡谷只剩前后2条出路。可再难打的地形，在绝对的人海碾压下都不值一提。柳红也懂得这个常识。假如我手头再多2万人，他都不敢在这破地交火。太阳落山，天色发黑，叶莲满脸冒火。皇上，咱们已经没地可退，如真到那一步，臣会拼死命砍出一条血路，护送您走。她是我亲自提拔上来的女将，都这死人关头了，也唯有她还惦记着保我。我是天子，能死不能退。他张了张嘴，到底啥话也没讲，老实守在我背后。我领出来的主将也有一半投了柳家兵，山下是挤挤巴巴的叛贼大营，山上是马上吃光的存粮。谁来看这局，都是个死。但唯有我清楚，这场厮杀才刚刚开场。半夜11点，本该安静睡觉，地上却突然开始乱晃悠。山沟外扬起大灰，旗子连成了一片，根本望不到头。走路声、马跑声、铁甲磕碰声，全混在一块，就像天打雷。皇上，这……叶莲2眼发直的瞅着这场面。活人不往死地扎，我也绝不打没底气的仗。从头到尾，我就没打算靠这3万人赢牌。我的地盘虽说冷又穷，可占地人多。赶走10年，我可一点没闲着。借着地形10万兵，足够把柳红打爆。我坐在山顶上面，圆瞅底下火光，熬了8个钟头，底下的打杀声总算小点。一个满身是血的女人领着一帮人爬上山。叛贼柳红已被生擒。我笑着盯着比我亲妈还要亲的女人，我站直身，从这一秒起，江山彻底由我江晚堂当家。碰到这场大胜，我非常开心。可我一痛快，注定就得有一帮人不痛快，叛变的软骨头，盼我输光的权贵。但是最不痛快的，还得是皇宫里被新捧上位的皇上。临出门前，李太监突然发病，没能跟着我一块出兵。尚书跟老爹那几个亲信也都缩在京城里。我明白，他们倒不是怕死，而是他们一走，就没人能保住我老爹唯一的独苗了。那个刚生下来就被送走的男娃，老爹不准权贵血统的皇子长大，权贵也不许没权贵血统的皇子长大。两边较着劲，老爹只得偷偷把他送出宫。其实我早就懂了，老爹就没想过让我当皇帝。凭他的心思，咋可能会把龙椅传给我这个亲闺女？他下好大棋，把我推出来跟天下权贵斗狠，等我把权贵收拾得差不离时，再由江耀出面平息乱局。两狗抢食，外人沾光，真是打了一手好算盘。遗憾他没猜中，我动手会这么快，这么黑。陆刘两家并没像他盼的那样跟我死磕好几年，我挑了最极端的路子，把自己逼进绝境里。碰到这种局面，宫里那帮人急眼了。要是柳家打赢，那江耀的底细就算全曝光了，也没半点用。只有这江山还姓江，江耀才能做皇上。所以在我跟柳家死拼时，他们在皇宫里造反。但真是很遗憾，赢家通吃，
我赢了，依法砍了领头的，小弟宽大处理。重新坐上龙椅时，下面空了一大半，满朝文武再也没有一个人敢拿我是女子说事。有人走了，就该有人补上。哼，我做的第一件事，不是清算，而是开恩科。广纳天下贤士，不分门第，不论男女，设立女子科考和武科，让那些被世代埋没的女子也有机会站到朝堂上来。那些被我提拔上来的女官，起初战战兢兢，后来一个比一个敢言。他们说，从不知朝廷还能有这样的风气，唯才是举，不问出身。我听了，心里欣慰。接着，我又下旨严惩贪官，轻徭薄赋，在各州县设立惠民药局和义巡，百姓们从最初的畏惧，渐渐变成了信赖，街市重新热闹起来，边疆也恢复了安宁。有人说，我一路走来太过狠辣，可他们不知道，我放过的人远比处置的人多。我处置的是那些仗势欺人、鱼肉百姓的蛀虫。我保护的是千千万万无辜的黎民。我登基这一年，天下粮仓充盈，路不适宜。曾经瞧不起女子的士族，也默默把女儿送进了学堂。有人问我，为何非要冒天下之大不韪坐上这个位子？我回这天下，不该由血统和性别来决定谁有资格治理。能者居之，德者配位。朕是女子，但朕能让百姓吃饱饭，有公道，有盼头。这就是朕的答案。朕走过的路，不是尸横遍野，而是披荆斩棘。每一道伤痕都化成了保护百姓的铠甲。如今四海升平，万民归心。朕要这世间，不论男女，皆可为栋梁。